有一个巨商啊，这个比较过去的年代，为了躲避动荡，把所有的家产置换成了金银票，啊，就很久很古很古的时代，他特制了一把鱿鱼伞。我不知道你们现在年轻人都不知道，像我们小的时候，大家都看见过鱿鱼伞，看见过吗？那把雨伞呐，油的，就纸啊，是纸的油的。他呢，为了逃避动荡，被人家拿去这些金银票，他就全部把它藏在伞柄里边，最后那个窝的那个伞柄里边，然后把自己呢装扮成了普通百姓，带着雨伞呢准备归隐乡野老家。不料呢，途中出了意外，因为他走了太劳累了，他就在凉亭当中打了一个盹儿，醒来之后雨伞不见了，全部的家当啊都在里边呢。巨商毕竟经商多年呐，面对突如其来的变故，他很快的冷静下来，仔细观察，他发现随身携带的包裹完好无损，断定拿雨伞之人应该不是职业盗贼，十有八九是过路人顺手牵羊拿走了雨伞，此人应该就居住在这一段附近。巨商决定就此住下来，他购置了修伞的工具，干起了修伞的营生。他静静地等待，春去秋来，两年过去了，他也没有等到自己的雨伞。巨商心沉下来，仔细思量，他发现有些人当雨伞坏得不值得一修的时候，他会选择重新购买新的雨伞，他怕他那把雨伞被人家丢了。于是巨商打出旧伞换新伞的招牌，而且换伞不加钱，一时间前来换伞的人络绎不绝。不久，有一个中年人夹着一把破旧的鱿鱼伞匆匆而来，巨商接过一看，哎呀，正是自己梦寐以求的那把雨伞，伞柄处完好无损。巨商不动声色地给那个人换了一把新伞。那个人离去之后，巨商转身进门，收拾家当，从此消失得无影无踪啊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人不管碰到什么事情，静才能出智慧。巨商的无言等待是静智后的啊，静之后的智慧。所以我们人在碰到突如其来的面前，应该冷静沉着应对，化险为夷。对学佛人而言，你要学会静，那是一笔智慧的财富，它会让你懂得静能生慧。人生惊涛骇浪，乌云笼罩，有时候我们人的焦虑苦恼非但对你无济于事，有时候还会让你变得事情更加糟糕。恰如其分的安静能够让你稳住阵脚，挽回损失。所以中华传统文化圣人老子说，自虚极守静笃，纵为清根。静那是任性的智慧啊。静生躁，寒胜热，清静为天下之正。这就是告诉我们，自虚极守静笃，就是世界上的一切原本都是虚空的、宁静的。你如果能够达到虚空的极点，外无所见，内无所思，宁神内守，清心寡欲，纵为清根，就是稳重的人，就是能够控制好自己的轻率。
静生燥，寒生热，清静为天下正，就是告诉我们安静胜过躁动，寒冷胜过炎热，只要清静，你就能成为天下之正道。就像佛说的一样，静心施般若，静才能照见五蕴皆空啊。